大家好，我是袁清，我在北京做一名声乐老师，我的爱情训练是我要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啊，请多多关照，谢谢，欢迎袁清。还有一位观众朋友们，你们好，我是魏君瑶，来自北京，我的爱情宣言是不做你的高富帅，只做你的土肥圆。好，欢迎你，继续。大家好，我叫邱先生，我来自美国华盛顿特区，今年我是27岁，我是一个商务培训师。他名字特别有意思，他叫邱先生。对，邱先生，皮球的球。我姓 Ball， 是一个英国人的名字啊。所以啊，这是开玩笑罢了，我没有什么中文名啊。我们是 Spencer。好，欢迎你的到来，我们要期待接下来登场的第一位女嘉宾到底是谁呢？来，有请，有请女嘉宾。大家好，我叫赵泽熙，今年21岁，来自陕西西安，目前在开一家服装店。我的爱情宣言是：美丽花季，把握眼前，遇知心一人，伴我秀出精彩人生。谢谢。好，声音我们听过了，带来一张什么样的图片呢？这张照片是我的妈妈。哦，我之所以能放这张照片，是因为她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人。嗯，跟妈妈的关系非常好。对，哇，妈妈很潮啊，那个时候穿背带裤了。我妈妈是很年轻很潮，我觉得我有受我妈妈的影响。嘉宾你好。你好。那我想问一下，就是你和你妈妈的关系不知道深厚到什么程度呢？我跟我妈妈的关系可能嘴上叫的是妈妈，但是生活中是姐妹。我跟我妈有着一样的身材，一样的身高，一样的鞋底大小，然后我妈妈从上到下我们都可以穿一样的衣服，然后我妈妈是我的各种导师吧。其实你这个举动啊，特别实诚，因为很多人说如果要选老婆的话一定要看看她妈妈长什么样，以后就是这样，包括她的神态，她的所有的性格啊，脾性啊，生活环境会透露在她的这张脸上。知道。好，我们还有一张王牌要展示一些重点资讯，来一起看一下。姑娘说自己是一个风一样的女子，闲不住。我的高中班主任是体育老师，在我上学期间已经养成那种习惯，就是爱疯跑，爱和男生打成一片。然后现在出社会，然后当开店的时候，像在西安分东西南北郊，有时候我会一天跑完4个郊区。听上去你的工作是送快递啊。因为我这个人呢性格比较好了，有顾客说啊他很忙没有时间来店里，我说那好，把你的地址给我，我给你送你家去。真好，我想对顾客好的人对自己男朋友也不会坏。那我们来见识见识姑娘究竟你的真面貌是什么样，来请亮相。看到现在对他印象怎么样呢？那个女嘉宾你好。你好。我就想说你晾着我了，就是说你上来的时候你的服装够亮够晶莹，然后觉得你性格特别好，可以看出来就是说比较喜欢交朋友，比较符合我们北方女孩的这种性格。对，一般说我性格好的人他性格也会很好的。哎呦，你真会说话。真的是这样，我交朋友我就爱交跟我说话的。对，谢谢啊。性格好人缘也好，我相信大家都会为你留牌。来，各位男生，第一次选择，准备好，3、2、1，请选择。谢谢，真棒。来，选择一位你最心仪的男生。好，就他，就他了。觉得他怎么样？不怎么样。我朋友开玩笑，开玩笑，我朋友也有说，你的选择一定有道理。我们16个男生都不错啊。好，接下来我们要通过一段 VCR 对女嘉宾再做了解。Hello， 大家好，我叫赵泽熙，今年21岁，来自古城西安，出生于宁夏六盘山脚下，红军长征的地方。我在西安已经生活的有21年了。我现在有开一家女装店，
已经经营了有2年了。这2年之内觉得自己也很辛苦，面对形形色色的顾客，每天要说很多话。但是呢，这一份工作是我一直以来比较热衷的，自己很喜欢，再辛苦都不怕了。你可知道我爱你想你愿你念你深情永不变。我的爱好唱歌跳舞，我生活中性格超级活泼开朗，我喜欢和我的闺蜜们聚在一起，怎么闹都可以。我喜欢的男生需要他成熟大方，有着大男人的气息，同时懂得照顾我，心疼我，关心我。那么遇对了人，我觉得每天都是情人节。好的，看完 VCR 之后，我们要翻开两张扑克牌，了解一些重要资讯。赵泽熙高中毕业，一直准备高考中啊，现在呢在一家女装店担任店主。他女装店怎么开的店呢？是用学费来开的店，从10平米呢到20平米啊。在西安是吧？对对，西安。西安海港城。哦，海港城啊。对。他说自己是啊是闺蜜中的大哥啊。他们家呢几乎都成了旅店了。对，我妈说的。接待亲戚，接待朋友，接待。没有，直接我家中只接待我的闺蜜。哦，你闺蜜可以到你家里去住去。对，我们家最多一次可以容纳7个人。然后我们家两室一厅，一个1米8，一个1米5，1米8的床可以横着睡4个，1米5的横着睡3个。然后早上起来，我妈给大家一起做饭，然后呢，换洗衣物基本都是我妈来打理的。为什么她没有同时住进你家呢？因为闺蜜是我生活中很重要的一部分。你邀请她来你们家的？对。女嘉宾，你跟你的闺蜜这么好，她们知道你今天来这个节目吗？啊，当然呀，我今天来呢是打头阵的，我后面有15个闺蜜。所以女嘉宾，你今天是过来先探一下军情。这叫做一大波女嘉宾将会来袭。对对对对对。然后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我来的时候专门准备了3张照片，你们可以看一下，如果有兴趣的话都可以看的。真的吗？真的，现在就拿上来呀。在这里。哎呦，先问一下，这3位现在都没男朋友吗？都没有啊。都在这个待字闺中。来，我们男生可以看一看啊。第一位叫方婷。好，第二位当中。第二位叫党倩。小方，小党。对，然后第三位叫苏西。都很漂亮。对，你们有看上的可以跟我说。最右边那个你很喜欢啊？白色衣服那个苏西，对不对？好吧，那么喜欢我朋友还有对我朋友有幻想的，你们一会儿就不用给我留牌了啊。那剩下的呢，可能是对我忠贞不坚的啊，欢迎跟我告白哦。女嘉宾你好，第二张牌写的是用学费开店，你是就是用大学的这个学费去开店吗？因为我现在的服装店是我高中毕业的时候就开起来的，是没有给父亲说的。你参加高考了？我参加高考了。考上了吗？我这有个故事我给大家说，你们不要笑我。我高考出去的时候，母亲说我得挖呀，你保考了，你走250的分。那好，我高考完了之后回家，我妈问我说你考多少呀？249。然后我妈说我的娃呀，你连250都不如。真的就是学习很差。对，所以你没考上等于是。对，没考上。那你没考上就没考上了，你用学费开店，等于说你父母还是给你准备了学费了。对，因为我给我父亲说啊，可分数有点低了，然后交钱就能上的。然后我父亲就把这个学费和生活费都给我了，但是我瞒着他呢，我就开了一家店。你父亲正在看我们这电视。没关系，高兴。我来的时候已经跟他坦白了。他没意见。他说我开心就好，只要我喜欢做。哎呦，你爹真不错。他父母对他好像都挺宽容的。嗯。我们家就一个，我当然很爱我。好，各位做出选择了，准备好，3、2、1，请选择。好的，我们再翻开另外两张扑克牌，了解一些重要资讯。小赵谈过2次恋爱，但是因为男友呢接受不了他的朋友圈而分手了。他特别喜欢北方的男生那种豪爽，又喜欢南方男生那种体贴。他这是他对找男友的一个小希望啊。
女嘉宾你好，那个你说因男友接受不了你的朋友圈而分手，是不是因为你的闺蜜太多，然后一人一言一语的就对这个男生有太多的挑剔或者是要求，导致你们最终就没有办法在一起了？也不算，因为如果我现在约你，我们一起吃饭，你会怎么样处理这个事情，让我的朋友觉得他们都喜欢你？很难吧？你每次约会都是带着闺蜜一起吗？对啊。你们能接受吗？那岂不是男生压力太大了？因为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的话，只需要让你觉得我很好就好了。但是你的15个好朋友呀，其中有一个人对他不满意，另外一个再不满意，再有第三个不满意，那你就会否定这个男生，是这个意思吗？决定权在于我的，但是我们大家都有就是发言权。明白了，就你每次你要找这男朋友呢，得请这个15个女朋友跟你一块吃饭，15个议员，这叫产品鉴定会，是吧？15人就围绕他一个男的啊，大伙儿你一言我一语。其实更多的也在于，男性吧。我觉得他如果能和我的朋友打成一片的话，那我相当自豪。但如果说大家约好一起吃饭，那你过程中打一个电话或者走掉了，或者表现得闷闷不乐，那我的朋友肯定也没有好话会说的。有这种人吗？你前面那两个男友都是因为这样的原因才分开的吗？我第二个男朋友他就属于跟我朋友在一起，过分的沉浸于自己的世界，话比较少。但是我希望他在我朋友面前会有一种体现他自己的。但是我一直坚持一个看法，就是物以类聚，人以群分嘛。那我比较关心的是说你们现在15个闺蜜里面单身的状况，因为如果全部都单身的话，就会影响到其实大家都不想交男朋友了。对，是有这种感觉。我的闺蜜当中有一个已经结婚了，剩下其他的都是分手了的。你把你太多的属于个人的时间，包括你的情感空间给了你的朋友，那么相对而言你剩下那个空间会很少，跟你在一起的男生，你们两人的二人世界会很少很少。是有这样的问题，对不对？那又会说到我的母亲吧，因为我是单亲了，他们离婚，我母亲过得并不好。母亲从小就告诉我说，女人这辈子呀一定要靠自己，男人或许结了婚还要离婚的。也许你妈妈这个建议不是错误，但是我觉得如果你只记住了你妈妈的这句话，我认为那就是你的错误。如果当你接触一个男生的时候，你就永远记住你妈妈的这句话，男人是不可靠的，也许就成了阻碍女生跟男人进行交往的一个障碍。对，但是我母亲能这样说只是她的一个经历，可能有一天我会脱离我们这个大家庭，因为以后女孩子还是要面临结婚有家庭的，那走到哪里算哪里。那我今天就是来相亲的。回到主题了，我们也祝你成功。来，各位男生做出你们的决定，准备好，3、2、1，请选择。不错，你可以从16位当中任选一位来了解。你想选择谁呢？陈文成吧。那个，我有了解你是学心理学博士。我是心理学硕士，教育学博士在读。那你能看着我的眼睛知道我想你在想什么吗？应该是在想我，应该是猜不到你想什么，是不是在想这个？这什么回答？这是你什么回答啊？你是？那这样，陈文成，你就看着他的眼睛。你通过你的这学习和你的这个社会阅历，你判断他所选择的人是你吗？从我的内心的第六感来说，应该是。好，文成是怎么判断的啊？好，接下来我要为你请出两位一直为你留牌到现在的男生，2号马硕涵，16号陈文成，两位请出列。也请姑娘上前一步。女嘉宾你好。你好。然后你一上台的给我感觉就是非常阳光的那种类型，然后因为我喜欢那种比较那个能歌善舞的女孩，然后因为你舞蹈跳得特别好，特别美，说明你特别热爱生活，特别懂浪漫。然后我觉得你最大的特点就是生活充满一种积极的正能量，不管是对于事业也好，对家人对闺蜜都有一种关怀的感觉，然后我觉得这点特别能够打动我和吸引我。你刚才在第4张牌上说你要找那种
既豪放又体贴的男生，但是因为豪放我确实可能有性格原因可能做不太到，但是我觉得我体贴应该是绝对是没有问题的。然后我觉得我能够做到接受你闺蜜考验，然后和你闺蜜坐在一起，大家能够一起开心，然后跟你无话不谈的那个男生。所以我觉得你能够是不是能够考虑一下我。谢谢，谢谢你能喜欢我，谢谢。女嘉宾您好，我叫马硕涵，今年24岁，现在在北京工作。然后可能我不能说出很多很多华丽的辞藻啊这些东西，但是我说实话，我可以带着一颗不会骗你的心来这样说。就是刚才跟你聊了这么多，我觉得大家可能都有意识到你很坚强，但是我一定相信，再有怎么样坚强，再有大哥范儿这种女孩，她的内心当中肯定是有柔弱的地方，真的。我不够高大，也不够魁梧，但是我有一颗就是可以给你怀抱的肩膀。就是我是觉得啊，如果要能做到把15个闺蜜全部摆平的话，我觉得可能这些有点难，毕竟人无完人嘛。但是我觉得我的努力或者怎么着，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啊。最后我就想说，我想你想的要命，我就是喜欢西安的。还好，有点意思，说的还蛮标准的，比我说的好，真的。以前有学过。那么我觉得呢？姑娘考虑好，两位男生，只要你答应其中的一位，你们就可以牵手离开。我觉得我刚才是到台上来选的那个人是我喜欢的，我这个人主见比较强，所以对不起啊。谢谢谢谢。你确定吗，姑娘？那么程文成。Hello， 大家好，我叫管梦欣，朋友们都叫我女神级人物。我好想吐啊！你们到底是不是男人啊？我们比你都像男人。Okay. 我现在一个月也可以挣20多万。姑娘，你别跟我这吹牛啊！不相信，真的不相信。完全没有人相信。我觉得不能有20多万啊。那么，程文成。其实你知道吗，我上台来的时候有想过要选你的，但是被你看穿了。确实是这样是吗？被你看穿了，我是来台上之后又改掉的，因为我觉得你自己也清楚的，你不是差一点点要求是吧，所以还是对不起啊。所以我刚才说谢谢你也喜欢我，因为上台之前我真的只了解了你一个人，真的是这样。谢谢女嘉宾。不客气。谢谢程文成，至少证明他的专业还是不错的。那小赵，你是决定再坚持你最早选的这位男生呢？我想坚持一下吧。坚持一下。对。是谁呢？你来请下他。请出他。何梦华呀。我上台来的前10分钟。有跟我朋友说过你，然后我朋友都说蛮有个性的，除过那个结了婚有小孩的，他说你可能有点那个，对你嘉宾说话比较狠是吧，但是我觉得我就喜欢你这种范儿，很二，然后话也比较少，应该还蛮成熟的，应该没有选错，我觉得可以，就是喜欢你。你喜欢我吗？那个女嘉宾表达非常真诚，然后我要强调两点呢，就是第一我不二，那第二呢就是你，因为我没有去过西安。我可以带你去西安。西安到上海坐飞机要多久？2-3个小时啊。然后我刚开始，其实你说你有15个闺蜜，我听到这件事情，我觉得一开始觉得蛮幸福的。我来的时候专门准备了3张闺蜜照片，你们有看上的可以跟我说。最右边那个。你很喜欢啊。都喜，对不对？好吧。那么喜欢我朋友还有对我朋友有幻想的，你们一会儿就不用给我留牌了。
然后我要先跟你道歉一下，就是说我刚就是你选择了我，但我不知道的情况下我还说你闺蜜不错，但是后来觉得其实有这么多的朋友了，我不能保证我能够跟他们全部都和平的相处，久而久之我就变成全民公敌了，这已经是我所想到的。你这么怕啊？我不是怕，就是有点担心。那好吧。对，就真的很不好意思，谢谢你对我表白。没关系啊，我觉得上台就是要有勇气，我是锻炼我的勇气，你能看出来我很紧张吧？看出来，谢谢你，谢谢。很遗憾。姑娘，你觉得后悔吗？不后悔。我看出来，姑娘现在其实挺难过的。是。我特别喜欢你刚才说那三个字，不后悔很重要。可是我也特别理解你现在的难过，不后悔和你现在难过都是你人生当中必然要去经历的，这都属于你人生当中最华彩的部分。我们把掌声送给这个姑娘。好，有请下一位女嘉宾。叫管梦欣，朋友们都叫我美心老大，今年21岁。我的爱情宣言就是，你不珍惜我，我就会走，即使我很喜欢你。我的工作呢是在一家做 APP 的公司，主要是像我这样子的女神级人物，然后会经常在上面发一些视频跟大家互动。哦，听上去有点像一个网络主播，比较。这个潮流的东西我和骆老师反正是还没搞明白，我们也没使用过，但是他透露出重点的信息，他说了自己是女神级的人物，很多男生可能非常的期待。先通过一张照片先来显示一下他要给我们透露什么样的秘密吧。来看照片。啊，这是你吗？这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女演员，然后她拍过一部片子叫我想和你好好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她饰演的喵喵跟我非常的像，不管是她的工作，她的对待感情的方式都跟我非常的像。女嘉宾放了倪妮照片之后会让我对她望而却步，因为倪妮饰演那个电影里面那个喵喵的角色是会在家里面装监控器监视男友的。男嘉宾你不用着急的，后面你会发现我还有很多比倪妮那个喵喵还要厉害的绝招。那我就更不敢跟你说话了。你不要招我，我火气很大的。就你刚刚说了这段话之后，我直接吓我一身冷汗。我觉得你刚才一开始你说你是女神，但是又和你这个甜蜜蜜的声音结合起来，我觉得女神应该是很高冷的那种感觉。你的形象和你的声音是符合的吗？我待会儿真的很期待要看一下。好啦好啦，好，我们还有一张王牌，再来看一些重点信息。管梦欣，小管把他的王牌写成了把爱好都变成了工作，这是一件特别幸福的事情。对，这个是因为我有很多的爱好嘛，基本上你们男生喜欢干的事情我也会喜欢去做，例如说是打游戏，那我也很喜欢，然后呢会在一些网站打游戏，然后跟玩家互动，然后就成了游戏直播。哦，是个游戏主播。游戏主播。对，各位感觉如何？其实不要说女嘉宾的身材，我觉得女嘉宾做这个女主播真的很合适，因为她刚开始讲话我的骨头就有点酥软的感觉。真的吗？你可以隔着这个布帘给我们发嗲一下吗？何梦怀哥哥，我好喜欢你哦。我好想吐。讨厌，是你让人家发嗲的。太嗲太嗲，一时之间招架不住。女嘉宾您好，他对你望而却步，我喜欢的，我就喜欢漂亮的呀，男生嘛，对不对？你们到底是不是男人啊？啊，我们比你都像男人。好吧，好吧，好吧。但是，女嘉宾，你平时在生活当中跟我们正常交流的时候，也会有啪戏腔吗？什么叫啪戏？就比如说，我如果现在这样跟你说话的话，你会不会觉得很奇怪呢？你没有说这句话的时候，我也觉得你很奇怪。谢谢你，谢谢你完美的杵了我两刀，谢谢主持人。客气。主持人，啊，完了。哇塞，我这不用，是我们。好了，那大伙已经交流这么多，咱们总得看看我们这位女神长什么样了吧？对，大家很期待。我们有请管梦欣，请亮相。
唱的挺可爱的，而且这歌你别看它听上去很简单，其实有技术含量，尤其它那个什么雅虎要唱出那种娇羞甜嫩的感觉，特别不容易。我特别想在场的男生，包括骆老师，也可以试一下吗？雅虎，您这是昆虫要过冬了，来，展起唱来试一个，再来一遍。雅虎，雅虎。相似度99%啊！对，那现在大家除了听到他声音之外，也大概看到他的样子了。除了你特别不厚道的还戴了个面具之外，愿意在这个时候接下来吗？我不愿意。非常爽快，让大伙看看你的脸有什么不应该的呢？因为我觉得其实我还有蛮多的才艺还有特长，就是我不想让大家一下子就看到这么多。我要让你们猜一猜我到底长什么样子。那猜猜看吧。女嘉宾，你到现在还卖关子，万一一会儿你一摘下来之后，万一你嘴又那么大，大家一看不像女神，像麦当劳叔叔怎么办呢？那你一下子不要太喜欢我了，你要表白我绝对会拒绝你的。好，我等到最后再来说。关于他有没有太喜欢你，关于他到底会留牌到什么时候，我们第一轮可以看出一些端倪。来，各位男生，进行你今天的第一次选择。姑娘，你可得记住啊，你刚才这一番那个抢牌，也许使得很多男生会故意把牌给关上。对，如果牌全部都关上，你可下边一点机会都没有了。对，面具都没接呢，可能就下台了。没有关系了，反正我觉得他们应该不会这么做吧。真的吗？因为我还有好多精彩的地方的。不要对他们抱太大的期望。你们嘴都很毒的，我知道，尤其是你。来，各位拿起你们手中的粘气，准备好，3、2、1，请选择。哦，看来大家其实对这样的女孩子挺感兴趣的，确实想了解你身上到底还有哪些才艺。来，选择一位你最心仪的男生，就是这个。好，好，好的。接下来呢，我们要看一段 VCR 对女嘉宾再做了解。我叫管梦欣，我呢平时的工作离不开两只鸡，一只公鸡，一只母鸡，不来跟你们开玩笑的，是手机跟飞机。我的工作呢，大部分时间都是需要用手机来完成的，平时呢也会需要坐到飞机去外地出差。但总的来说，我的工作是非常的轻松，大部分时间都是可以自由安排的哦。虽然我在工作上很强势，但是在生活里我可是一个全能女友，做饭、洗衣服、挣钱、养家，我样样都会。只要你需要，我永远是你的小叮当。但是我有好多的缺点，就是尤其健忘嘛，打电话给我的朋友，然后我一边打着电话一边找手机，到处都找不着。我朋友就说：“天哪，你到底有多少手机？”然后还有就是坐地铁嘛，我经常坐地铁坐反方向，或者是坐到终点站才发现自己坐错了，或者是坐过站了，真的是超级脆的这一点。我特别喜欢的男明星是林俊杰，从小就在听他的歌，所以呢，如果你会唱林俊杰的歌，我会为你加分哦。好，来，我们再翻开两张扑克牌，了解一些重要资讯。管梦欣呢，毕业于北京财会学校，学的是金融专业。现在呢，在北京一家网络公司担任市场执行总监啊。他说自己啊，生活在一个被轻视的家庭，活在二次元的世界，对形象呢很在意，面子大于一切。今年只有21岁，让你却告诉你是一个网络公司的市场执行总监。对，你21岁，按道理说你这个大学可能还不一定上完呢。我大专已经毕业了，我16岁开始就已经自己赚钱，一边上学一边工作，然后我18岁的时候就可以轻松的月薪过万了，我现在一个月也可以挣20多万。姑娘，你别跟我这吹牛啊！我相信你说你月收入20多万，在场的每一个男生都觉得很惊讶，完全没有人相信。我觉得不能有20多万啊！我主要从事的工作就是我们这家公司的执行总监喽。具体的话，我们就是谈，跟一些合作方去谈。那比如说是我这个软件上的达人需要我去签约，需要我去维护。那再比如说我们的公司需要去跟别人合作。广告都是要我去谈，然后呢会在一些网站打游戏，然后跟玩家互动，然后就成了游戏直播。
你不要小看这个网络的世界，其实确实真的是，因为我们网络的世界就是打一场游戏，我一个房间人数比如说过了10万，每个人送1块钱的礼物那就是10万块钱，我一个月30天的话如果都在做的话，对不对？哎，他这个可能也许我跟你年龄有点大，我确实不太理解，就你玩游戏就玩游戏吧，怎么还会有这么多人会到游戏间里看着你打游戏还给你钱？因为游戏本身来说是一种娱乐，那我的娱乐加娱乐是不是就会做得更好一些呢？你们会这样做吗？看着有一个女孩在那打游戏，你们不断给她钱2块钱什么的，会吗？有可能吗？乐老师送个花，您可能不知道，就是在这个游戏里面很多玩游戏都是宅男，比如说我送你1314打个包，送你1314朵花，然后你会怎么样对我说话？我会说么么哒，我好喜欢你哦。所以这个时候宅男听到这个话以后，他内心是暗爽的，哦，1314块钱买了一暗爽，很多人这样。因为其实你有不懂啦，现在好多的宅男，平时生活中见到的女生很少，然后工作压力也大，他们每个月工资又很多，回去了之后没有事情干，就会开那个直播看美女嘛。哎，可是网络上有很多人在打游戏，他凭什么大伙要把钱给你？你打得好。大家现在都喜欢游戏打得又好，长得又好看，然后声音又甜美，身材又好的美女啊。对不对？那你会看一个穷矮矬在那坐在那打游戏吗？他打得再好你也不想看吧。你说这句话的时候为什么要盯着12号？这样特别不厚道。哎呀，那有这么多人都在进入到游戏房间在打游戏，凭什么你每个月就能收这么高这收入的？因为我做直播已经2年多了，然后已经积累了大量的粉丝了。哦，有很多粉丝就跟着你。对，他们会就是我去哪边跟到我到哪边。你能告诉我们一个大概你的粉丝量吗？大概粉丝量我每次直播都会至少有几千人，最多一次就是开了直播间没有到20分钟就已经超过5万人。是吗？太有号召力了。哇，而且那是我第一次在那个直播间直播。哇，看来他在二次元的世界确实很有魅力。对啊，搞了半天你是个网络名人。还好，这个也只是一个兼职而已，我主要从事的工作就是我们这家公司的执行总监了。好的，女嘉宾你好，你这张牌上说你对形象很在意，因为刚才我发现男嘉宾在说话的时候，包括举手的时候，我看你都在捋你的头发，是不是就这点就说明你是不是对自己在别人心目中的形象特别在意呢？我真的是超级在意这一点，就是我平时我不化妆是不会出门的，然后我自己睡觉的话，我都要收拾得漂漂亮亮的睡觉，就是我对自己超级严格。那我觉得其实不化妆不出门的女生可能有两点啊，第一就卸妆不能看嘛，那第二点可能就觉得这不礼貌，不知道你是哪一个？都不是，因为我卸了妆像未成年，太显小了，然后工作啊什么人家会觉得我好小啊，就可能会有一种不信任的感觉，所以我化了妆还是蛮成熟的。那个女嘉宾你好，看到你两张牌的时候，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个就是一个面子大于一切，那我想知道是到什么程度呢？其实这个跟第一条有关联，我是生活在一个被轻视的家庭，因为我是离异家庭嘛，然后跟我的亲生爸爸从1年前就已经不再联系了，就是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你那么讨厌你父亲吗？没有，不是讨厌他，因为他真的做了好多伤害我们家里的事情，所以因为我爸爸的关系我们家被瞧不起，我很希望我能给家里争气，所以我这个面子是很重要的，就是我希望就是别人一提起我就会竖起拇指说啊你好厉害，然后我妈妈也会感觉我的女儿好厉害啊这样子。哦，所以你说的被轻视是被周围的人？对，我家里的原因。好，在男生们做出的选择之前呢，我要请问你愿意接下面去了吗？可以吗？可以。非常好，好的，女嘉宾准备好，3、2、1，请见面。有4个大理由啊，最后被分手了。他当时跟我分手的时候，直接给我列了一张分手理由表。然后后来他跟他前女友诉苦，后来他们和好，现在已经结婚了。天哪，你们二次元的世界太精彩了！好的，女嘉宾准备好，3、2、1，请见面。好了，接下面就是后又到男生做选择的时候了。准备好，3、2、1，请选择。
还是有很多男生继续用你的牌，想继续了解你。我们还有两张重要的扑克牌，上面有些重要的资讯，一起看一下。小管谈过三次恋爱，说呢有四个大理由啊，最后被分手了。他说恋爱中呢自己还变身过柯南，他认为自己要找的男生要霸道有气场，能吵架吵过我。女嘉宾你好，那个第三张牌你写的四大理由被分手，究竟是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是被分手的呢？这是我就是前一个男朋友，他当时跟我分手的时候，直接给我列了一张分手理由表。这是你们的手机短信是吗？这是当时发的 QQ 聊天记录，他给我发的。这是男的发的是吧？对。分手理由，这个分手理由我真的觉得他很过分，因为我对他是最好的。最后分手的原因真的是因为他出轨了。然后直到有一次，那天他半夜里给我打了一个电话，他说我手机丢了，这是我妈妈手机，你不要回过来。第二天的时候，把那个手机号放到微信的搜索里面，就出来的是那个女孩子的手机。半夜里，然后用那个女孩子的电话给我打，然后从那开始我就怀疑了嘛。之后我就把那个女孩子的手机号码改成了我的，但是名字没有换。之后他给那个女孩子打电话发短信，全部到我这边来了。哦，就这么露馅了，都发给你了是吧？怪不得他说你都发给我了。你觉得这样干很愉快吗？我不愉快，可是我不想让他一直这么骗我，他一直都不承认，就是这些证据都摊在面前之后，他就给我发了一个这个。然后后来他跟他前女友诉苦，后来他们和好，现在已经结婚了。天哪，你们二次元的世界太精彩了，我听到现在什么第二任第三任第三任的前女友。那你刚才说这个变身柯南就是你刚才讲的事吗？他说我是柯南啦，我觉得其实这些都是我其实也不想这么干，而且现在以后我也不想这么干了。我就觉得其实天会黑人会变嘛，然后变了就变了，反正也变不回来，只能找下一个咯。女嘉宾你好，刚听你讲了，总感觉你在跟前男友相处的这过程当中好像就是侦探跟被侦探的这个角色，感觉你好像挺委屈的。但是你第四张牌说希望你的男朋友可以吵架吵过你，是因为你平时很能吵架吗？还是什么？不是，是因为就是我的气势很强，然后跟我男朋友在一起的时候都是我在说他，我在给他讲道理，每次吵架的时候他都憋着不说话。我希望我们在有矛盾的时候你能给我讲道理，哪怕是用吵的方式你也要吵赢我。就是你跟魏君瑶这样的交流你基本上觉得是 OK 的？不是，他这个是人来疯了。其实刚才你说我是人来疯啊，其实我更多是希望你能够感受到快乐。你前面那个男生都很奇葩，然后就是他给你带来一种很不开心的那种奇葩，我呢要是能给你带来很开心的奇葩不也不错吗？对吗？这倒是。我想问你最后一个问题。好。你刚才有说过你在二次元的世界，在游戏世界里面觉得自己是一个女神，很多人都很喜欢你。在现实世界呢你怎么评价自己呢？现实生活中其实我感觉我没有那么的吸引人。对，有一点小小的不自信。对啦，今天就在现实世界当中，我希望各位男生可以用你们的行动让他自信一点。第三次选择的机会，各位男生准备好，3、2、1，请选择。没问题。那么接下来我要为你请出一直为你坚守到现在的两位男生。他们是5号王旭，12号魏君瑶，两位请出列，也请孟欣上前一步。你好，女嘉宾，我叫王旭，来自内蒙古，然后现在在内蒙古和北京经营海鲜餐厅。我觉得。经过大部分的时间相处，你在我眼中是那种可爱的萌萌的，然后但是我觉得你是缺乏安全感的女生，希望找一个 hold 得住你的男生。我觉得我具备北方男孩的大男子主义，然后同时也具备了我们内蒙人的霸道，然后我觉得到最后我真的想和你好好的，然后我希望以后的你的生活啊，你的时间都来让我来安排，然后在业余的时间我们两个也可以一起去玩游戏，一起去遨游二次元的世界。最后想对你说跟我走吧，然后实现你所有的愿望，跟电影一样我想和你好好的，谢谢。
嗨，管总啊，你看我一直叫你管总，就一直表示出来。其实我跟他是本质上不同的，他是希望照你，而我希望被你照，你能明白吗？其实，我觉得我能够给你带来的，应该不是能够帮助你 hold 得住你，我觉得我可以给你带来更多的快乐。但是你不觉得快乐其实是更重要的吗？然后，我觉得。如果你要是真的是觉得我很奇怪的话，没有，我觉得你很奇怪。其实我是很喜欢你的性格，包括今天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真的就玩得很开心。对，所以说为了让你更开心的话，我要给你看一个东西，你知道吗？这个东西就是在这儿。就是其实你知道我为什么让你看我的肚子吗？我很胖，然后我不够帅，然后呢我有时候说话呢也蛮像女生的，但是我告诉你，我吃了很多的东西，那么在未来的道路上呢，有我吃的就会有你吃的，好吗？你要感受一下吗？我要啊。六个月了。好，姑娘考虑好，两位男生只要你答应其中的一位，你们就可以牵手离开。大家好，我叫彭周觉。我是感觉女嘉宾鼻子真尖呐、啊，都跟我 P 过的脸一样。给我第一感觉就是 TVB 里面那种港台御姐的形象。我把你钱全部拿走，然后只发你零用钱给你吃饭，这样可以吗？100块都不给他，骗他耍他还玩他。女嘉宾不要理他，这个人疯掉了，你知道。姑娘考虑好，两位男生，只要你答应其中的一位，你们就可以牵手离开。那我觉得其实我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喜欢就是喜欢，不喜欢就是不喜欢，就是看人第一眼就能确定你喜不喜欢这个人。我不想给你们这么多的理由，我觉得那都很肤浅，只能说声抱歉。符合二次元的交流方式，简洁明了。谢谢。刚才透露出一个很明确的意思，你会坚持你的选择，是这样吗？其实我今天来就是因为喜欢在场的一位男嘉宾，但是我决定不跟他表白了。不跟他表白？对，因为我的爱情宣言就是，你不珍惜我，我就会走，即使我很喜欢你。明白。放弃。放弃。好，那跟你说再见了。好，也谢谢女嘉宾。再见。好，现在可以公布一下他选择的人是谁。何梦怀。好，有请下一位女嘉宾。大家好，我叫彭周觉，今年27岁，来自上海。目前我是在一家典当行做董事长助理兼翻译。我的爱情宣言是Follow the feeling， 只要感觉对了，一切尽在不言中。跟着感觉走啊。对。那么今天小鹏会给我们带来一张照片，是吧？来，一起看一下这张照片，透露出什么资讯？就是你的创作嘛，在一个杯盖还是什么的上面、啊？对，这是咖啡杯的杯盖。你这也太敷衍我们了吧？没有，这是我之前在澳洲，经常去的一家咖啡店。然后有一天他给我送咖啡的时候，就在上面画了一个这样的我，这是我给他们留下的印象。这是别人画的你？对，在别人眼中的我。哦，笑得嘴都歪了。看上去呢，这个照片的表情是非常的热情奔放的，但是听你的声音听到现在，我觉得还是蛮沉稳的啊。各位有什么感觉？我是感觉女嘉宾一定是非常俏皮的，还有就是鼻子真尖呢、啊、都跟我 P 过的脸一样。好的，我们还要通过一张王牌了解一些重点资讯。来，请看王牌。姑娘给大家透露的一个想法就是，不要车房啊，结婚也不是谈恋爱的目的，她认为大家开心就好。嗯，这句很像经典的 TVB 的台词。那做人嘛，开心就好了。因为现在很多女生择偶要求就是需要男生有车有房。嗯哼，
但是我自己没有车也没有房，我也不会开车，所以我不会要求对方有太多物质上面的东西。但是我们如果在一起了，能有能力去组成一个家庭了，需要房需要车，我们可以一起去努力创造。现在谈恋爱的话太过于追求说我之后要结婚，少了很多恋爱根本的东西在嘛。对，所以说就先谈谈看是吧，别为了结婚就一开始把这个结婚的硬性条件就放在前面是吧。对，好，我觉得看到这张牌男生应该会觉得压力很小吧，应该会为这样的女孩子加分对不对。嘉宾，你这是一种柏拉图式的精神恋爱吗？不是，如果是柏拉图的话，两个人不在一起的话又怎么能开心呢？比如说你不是那么强调物质，但是你特别重视精神上的沟通和交流，是这个意思吗？是，有精神上也要有肉体上的。好吧，就是我们需要互相接触，要能触摸到对方。对对，刚才那句台词跳戏了，不符合你从出来到现在的整体风格，不过很赞。看来他不露面已经给男生留下了挺好的印象，不知道露面之后又怎么样呢？好，那么我们让这个姑娘准备好，大家也睁开双眼啊，我们请姑娘亮相了，有请。Hello， 大家好，很高兴见到各位，谢谢。来，各位见到本人之后印象如何？女嘉宾你好，当大屏升起的时候，你给我第一感觉就是 TVB 里面的那种港台御姐的形象。我也很喜欢看港剧。对，我觉得你特有那个范儿，然后豪放当中不失你的幽默，特别好，谢谢。谢谢。女嘉宾你好，从你的形象和气质来看的话，我用一句话来形容，就是清水出芙蓉，天然去雕饰。谢谢。好，各位男生要做出今天的第一次选择了。准备好你们手中的按键器，三、二、一，请选择。不错，你可以选择一位心仪男生，哪位？开心就好，选择他。好的，我们再通过一段 VCR 对女嘉宾再做了解。大家好，我叫彭周珏，今年27岁，来自上海。主要的工作就是给老板收发邮件，然后会议啊、行程安排等等。我平时是一个比较直爽的女生。高中毕业之后我就去澳大利亚读书了。自己去了那边之后，我还是觉得蛮独立的，可以自己料理自己，煮饭、洗衣这些全部都是自己来。然后空余时间的话还会打打工。平时自己也会有一些运动，下了班之后会打打羽毛球，有时候会骑自行车去家附近的江边啊健身锻炼一下。在家的时候比较喜欢就看看视频，最近还一直看港剧 TVB 的港剧，最红的是《飞虎》，最近是热播嘛。然后因为里面的男生还都长得蛮帅蛮壮的，平时看看还蛮养眼的，是我心目中向往男生的类型。希望今天台上可以找到一个可以一起陪我到老的你。好的，看完 VCR 之后，我们要翻开两张扑克牌，了解一些主要资讯。彭周珏毕业于澳大利亚拉筹伯大学的会计本科，现在在一家典当行担任董事长助理兼翻译啊。自己会做一个叫彭氏留学菜。对，而且还承载着父亲的读书梦想，离开上海，就呼吸顺畅了。啊，那此刻在上海，你就呼吸就不顺畅了？不是，是因为我从小到大爸爸都管得很严，所以说我离开了上海去了澳大利亚读书，就觉得像是笼子里的小鸟被放出去那样的感觉。对，那我斗胆问一句，你这些耳钉是不是离开你爸爸之后才打的？对，陆老师，你让陆老师看一下。对，其实他内心可能有小叛逆的一面。打了好几个啊。因为就是说，以前身边的同学他会打耳洞，然后我是25岁回国之后才打耳洞的，就是觉得我打一个不解恨，我想尝试一下那些小女生她们，那个时候想法是怎样的，对。
Hello， 你好，女嘉宾。刚才你说就是父亲管你很严格，然后你说的是承载父亲的读书梦，是什么意思？能不能跟我们说一下？父亲因为向往国外留学的生活，他那个时候经济条件的关系没有办法出国，所以说，我去国外也是说去帮他实现国外留学的理想，这样。每当你这样说的时候，我都觉得特别沉重。因为理想这个东西不是应该实现自己的吗？可是你却觉得你人生当中做了一件留学那么重要的事情，可能会影响整个人生的走向，但是他却是为了完成他父亲的梦想。其实还好，因为出国了，我就没有考虑到那么多，我就考虑到我自由的生活。这样，我在国外的成绩也不是很好，能拿到毕业证书还是蛮艰难的。我现在就是担心你爸爸在电视机前看到你说这些话的时候，他是什么感受啊？女嘉宾你好，你说离开上海就呼吸顺畅，那我反过来，我是进来上海才呼吸顺畅，因为其实很像。在台湾也是一直住在家里，在跟妈妈听妈妈的话。那我想问一下女嘉宾，你之后的工作，你人生的规划，你之后会在上海呼吸不顺畅，还是离开上海呼吸顺畅？我会选择偶尔在上海，然后偶尔在其他地方，如果是国外也好，其他城市也好，都会这样。对。那女嘉宾，我问一下，你喜欢台湾吗？喜欢，因为我没有去过，我除了澳大利亚之外就没有去过其他地方。 OK， 欢迎你来到台湾，到时候可以去偷偷去帮你导游。嘉宾你好，你这里第二张牌上说是彭氏留学菜，这是你自创了一道菜吗？是我在国外有自己学会做饭做菜，现在其实你只要点菜的话我基本都能做出来。哟，上海菜、本帮菜都会做。对对 对， 对。给我们列个菜单吧。对。再我会烧罗宋汤，煎羊排、煎牛排。这点心是澳大利亚的。煎猪排。对，我自己还会包饺子，还会做小笼包。对。小笼包你也自己会弄？对，自己剁馅儿。对，自己挺厉害的了。擀皮。哦，那这个留学菜还是有点技术含量的。姑娘，你如果是这样的一个做菜的高手，估计在留学生当中你的这个关系都特别好，你大伙都特别愿意吃你做的菜。对。哎，你好，你说你非常喜欢呢做菜啊，差不多什么都会做啊。那我理解中国有八大菜系啊，那你最喜欢的菜系是哪一个呢？中国的八大菜系是什么？你知道吗？我知道啊。你说说看。说一下吧，说说看，来。川菜、湘菜、鲁菜、本帮菜、闽菜、粤菜，还有呢，北方菜，我忘记什么了，就是。哎呀，还有一个呢，应该有啊。反正我知道有八大菜系啊，我不错了已经，不错。六七个差不多是对的了，也算蛮混过关了。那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呢？我喜欢吃川菜，因为口味重。但是看不出来呀，你重口味呀。但是你不觉得是川菜是太油的吗？对，但是大家就是说，现在都要减肥啊什么的，我觉得没必要，因为人生短暂，到你年纪大了，很多东西都不能再继续吃下去了。趁自己年轻的时候多吃自己喜欢吃的东西会更加好嘛。对对。好，各位男生要做出你们的今天的第二次选择了，准备好，三、二、一，请选择。你觉得这个掌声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牛排的男嘉宾很多。没错。好，接下来还有两张重要的牌，展示了一些重要资讯，我们一起看一下。彭叔，我觉得谈过三次恋爱，他是朋友眼中的好人，恋人眼中的作女，他好像每一次都发现这个女的要追男的都是失败的啊。那看见这三次都是得是男的追女的啊，他希望这个男生呢会管钱，啊，要求鼻子一定要挺，啊，一起去追求时尚，但生活要求简单。女嘉宾，发现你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很多女生上来是要求男生要上交工资卡，那你是说男生要帮你管钱？那比如说我把你钱全部拿走，然后只发你零用钱给你吃饭，这样可以吗？你那哪是管钱，那是抢劫。我抢劫你什么啊？我是抢劫的人吗？100块都不给他，骗他耍他还玩他。
女嘉宾不要理他，这个人疯掉了，你知道。刚开始我跟男生谈恋爱的话，我会觉得大家 AA 制会比较好一点。可是你是学会计的，竟然你不管男生的钱？不希望管男生的钱，我在家里面也是爸爸管钱。男人该做主，他应该是主导一个大方向。女嘉宾，是因为你自己觉得你恋爱过程当中很作，所以才导致你追男生都失败吗？还是另有隐情？是另有隐情，因为我是外貌协会的，追的男生嘛，只是看到了第一眼，我就会主动问他微信号，然后之后有更多的沟通，发现没有什么话题聊，那么也就没有说是要继续发展下去的意思。对，我还是得问你，没听说过老话有一句话叫女追男隔层纱，对，男追女隔座山嘛。你没就觉得你自己身上有什么问题吗？有问题。有的问题就是太直接了。你这太直接吗？你连微信都留了。对，电话也留了，是不是也留了？如果是这样的话，男生就已经知道你对他有意思了嘛。那他不好吗？那聊不下去了，我也就放弃了嘛。怎么会？男生都知道你对他有意思，竟然会聊不下去？你找没话找话，你也得聊啊。这样我不会继续再聊下去。你太冷了。因为太刻意的去聊天，我觉得，追求难道不是一件很刻意的事吗？你追求一个人就是应该很刻意啊。你得做出来那种让你自个儿都觉得恶心的直要吐的事儿，那要做什么？成功啊！那要做什么？你台上这么多的男嘉宾，交流这么多经验，他为了追一个女孩，像何梦怀折了多少个小心，是吧？折星星。我觉得吧，骆老师，你看通过他整个台上的沟通，他真的是那种比较收、比较冷的人，所以他这种所谓的追呀，压根儿在男生眼里可能还没怎么努力过。那对这样的女孩，如果要去追男生，到底该以什么样的方式去表达，才会让男生觉得说，哎，这个女孩我可以考虑一下？您倒是给点建议。我觉得压根儿他没有跟男生透露出明确的意思，是吧？可能是吧，对吧？就要了什么意见呢？不是，我觉得您是跟学会计给学坏了，会计太严谨了。要求每天查这账，不能多一点少一点啊。有的时候你要追求一个男人，有的时候得拉下这张脸。女孩的面子太薄，就得不要脸是吗？不，脸还是得要，但脸皮得厚。你说太要这张脸，你说哎呀不好意思，我万一被拒绝了怎么着？你就没有机会了。你看你刚才交流这么半天，我现在就至少没听见，你对哪个男生会特有兴趣？等一会儿到台下我会问他们要微信的。每个人都要一条微信，你前面谈的不成功了，你还管他们要？每个人都要了，等于就没有任何一个人该收到你的讯息了。对，我感兴趣的某一个男生，我会问他要。那我就问你，现在16个男生也不知道他选的是谁，是吧？你能告诉我，你如果选的这个男生会更在意哪方面？有什么这特征吗？他会带我去其他的地方。可能是他的国家，他的城市去生活，对。哦，我知道了，就是至少可能不一定是上海男生，是吧？已经有人自己觉得是自己了。陈彦良刚才也透露出意思要带你去中国台湾兜兜风，顺顺气。袁倩认为是自己是吗？对。还有，有最近会学韩语吗？你可以讲中文吗？那应该是你跟我的爸爸妈妈还是跟朋友们沟通的呀？不会学韩语。好。好了，我觉得各位可以揣测他的意思，然后做出属于自己的决定了。准备好，3、2、1，请选择。好的，其实我要恭喜你，有3位男生都为你留下了他们宝贵的牌，请出他们。4号陈彦良，7号李玉阳，以及15号胡振兴，3位请出列。你好，女嘉宾。你好，我叫李瑞昂，我来自杭州，今年28岁。其实我是一个比较不爱说话的人，然后在这个舞台上，我的话很少。其实就是两种情况，一，我对这个女生没有兴趣，我不想去跟她交流。第二个的话，我就是希望能够通过更多的时间慢慢的去观察你，了解你。然后刚刚你那个屏幕打开的时候，其实我跟我边上的马雪楠，我们两个人同时哇了一声，因为你的那种落落大方，那种真实感打动了我。对，然后
对你特别有感觉，因为我现在在这个舞台上，其实我是真的是想找一个今后能够在一起的爱人，然后有共同的梦想，然后一起这样手牵手走下去，有点紧张，然后今天我站到这里，我把我想说的大声说出来，我希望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我真的很希望能够认识你，这样子，谢谢。谢谢。女嘉宾你好，其实你一上台呢，你其实真正是有闪到我的点，是因为你的很英俊，我只能说很英俊。然后看了你搬了牌呢，也是知道说其实你的个性很真，包括你对很多事情是很务实的，包括其实之前我几任分手，几个原因可能是远距离，也有可能是因为他们在吵架的时候不讲理。那其实我是一个蛮温柔的男生，蛮体贴的，我也会说照着你的性子，那反正我们就现在不吵，之后再去处理没有关系。但是如果能讲道理的话，那我想一切事情都可以很好过。那女嘉宾，你说你现在不想要以结婚为目的去谈恋爱，我觉得这也很好，毕竟相处在一起那是两个人的决定，要不要走到最后那是两家人的决定。那我觉得你这样的想法其实对于我们现在的情况是都很好的。那我要最后要说一句，你的爱情宣言是 follow your feeling， 那我 follow my heart 来这边跟你告白，那希望你能考虑我，谢谢。谢谢。女嘉宾你好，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名字叫胡振兴，来自上海，今年29岁，目前在一家钟表企业做业务主管。我想找一个性格温顺的这样一个女孩子。然后呢，女嘉宾也展示了很多，比如说你那个留学菜这一块，现在据我所知的话，很多女孩子都不太会做菜，而且像女嘉宾那么独立，加上这样一个温顺的那脾气啊，我比较喜欢。然后我最后想用一句话来形容，前世的500次回眸，换来今生的擦肩而过。如果你愿意，相信我们会像童话故事里，幸福和快乐是结局。谢谢。谢谢。你可以从三位当中做出一个选择，当然我们尊重你的意愿。首先我要对李瑞昂说，你的表白很不自信。这个是可能我想问一下你多大了？我比你大一岁。哦，对。年龄还蛮好的，不过我只在我喜欢的人面前会这样子。其实我是自己有一个公司，我在我公司里面永远不是这种状态。对，李瑞昂是一个公司的总经理，董事长。嗯，没有。你这些都没有太大关系，因为我对这些金钱物质没有很大的要求，我也只是公司一个小小职员。所以我找的是一个成熟的男人，需要有自信，不管是任何场合。所以谢谢你。遗憾了，李瑞昂。谢谢你，谢谢到你的位置。好，还有两位拒绝了李瑞昂，你第二个将拒绝的是谁呢？胡振兴。你是上海的，其实我前面也已经有暗示了，我想要去其他地方，我自己原本的就是规划不完全是之后全部都留在上海。然后我不是一个小女生，我内心很强大，我很独立，也有自己的主见，所以说和你表白中说的那个女生不符合。对，谢谢你。好，姑娘认为胡振兴对自己的判断是有错误的啊。谢谢胡振兴。谢谢你。那只有最后一位了，陈彦良。我们也不妨告诉陈彦良，在我的手机上他曾经留下的这个心仪男生的号码不是你，但是我们也提醒女嘉宾，你选择的这位可没有给你留牌哦，可以公布他的号码吗？好的。不，就是你。女嘉宾，选择在你的手中。
哦，你现在是长期会在上海还是？现在 我想在这里发展，在这里创业吧。对于我来说，我觉得上海真有机会，很好的机会，恰当的机会。你的生日是？哦，我的生日是8月13日。哦，13日。对，我青梅竹马是，也是狮子座的，就是高中学的时候。女嘉宾，你会选择他吗？跟他走去台湾，还是选择心仪男生？女嘉宾会做出怎样的选择呢？选择在你的手中，就选他。祝贺你，恭喜两位牵手成功。那还是能告诉他一下你选择他的理由吗？就对你鼻子很挺，现在看来就更加帅了。谢谢谢谢谢谢。嗯，就现在有心跳的感觉。有心跳的感觉。感觉来了，挡都挡不住。挡都挡不住了。好，恭喜两位牵手成功。再见。